你就都了面没有了做面，你就变作是菜嘅菜天，因为了面有河山，因为了面有河水。了面做的太你可以看下心情太上冲，轻声细语，轻轻踩踩，做的前面都一大东西。一老外，没有外，一老外。你就都了面没有了做面，你就变作是菜天，因为了面有河山，因为了面有河水。了面做的太你可以看下心情太上冲，轻声细语，轻轻踩踩，做的前面都一大东西。注意哈，今天早上林务局有打电话来，说在 A3保护区呢有发现一些铁锁链跟锯片的断片，啊，地点大概在阿伟上次受伤的地方南方800公尺左右，他们希望我们派人过去支援。所长，我上次跟他们交过手，我去了。改造跟国恩你们2个人一组上去看看。是啊，见机行事。好。阿伟，你所长。好，我知道你很想要逮到他们，不过你现在受伤，行动不方便的，不适合到第一线了。你跟我就留在这里，随时呢给他们2个提供情报就好了。所长。要不然，林务局那边联络工作我就交给你啊。哦。对，受重。我看这个山老鼠跑得这么快。会不会是你们之间有他的眼线？这是真的，要不然为什么他们总是比我们早一步？这也有可能啦，如果不是他们运气太好了，要不然我看我们得要怀疑到自己人身上啊。你对议员哦，吃番茄啊，你来，吃济。雷军有转来无？哦，雷军啊，去台北读册啦。哦，安尼，介好。对啊。你对啊，这是要互你的啦。哦，你安尼遮客气啊？无啦，真歹势，我是想要甲你讲吼，迄未是我讲的，是我朋友啦。哈，你朋友哦？是啊，算我讲交朋友无说。才害你互人骗。我知啦。你其实嘛就歹做人的啦。所以我今仔日吼是专工要来甲你回实地。这件代志吼，我会担啦，好无？好，这个一定要收起来，无我会真歹做人。免安尼客气，你真正做人有够赞啊！咱庄仔底有你这款人哦，真正是福气啊！你长嘛真好啊！是哦。这个愿意了，嘿呀，无限吼，嘿呀，好，你坐。啉一下茶咧，安尼。免啦，等下吼，我搁要开会啦。哦，嘿。啊，你对嘛？我搁有一件代志哦，想要甲你参详啦。我是想吼，这个案件吼，对派出所来讲是足歹处理的啦。这胖去的物啊，对咱遮来讲吼是足敏感的啦。因就互蛇鸟鼠也不甲安尼啊。所以我想吼，这件代志莫搁互派出所加麻烦啦。安尼好。嘛对啦。派出所咯，最近有够无用的。是啊，啊无这件代志，咱就家己处理啊。吼，我讲过，我一定会担啦，好无？好，系啊，啊无这件代志就安尼讲啊，好无？好，我讲过啊，我会担啦，好无？好，歹势啦，你就无我先来，好无？系啊，卖啦，好，我来。阿水哦，这种的开会我袂使做，
你家己算看卖啦。这间赢咧，因为唔熟悉，对冇？顺路係嘛？冇狀態喎，要興哦，冇問題啊。嚟看到佢橋下有群上課嘅人，一奇怪樣嘅。哦，排勢，下嚟看唔錯嘅啦，可能係 IT 啊，從蘇轉來學生嘅。唔係做好啊，我冇很多時間行到順路。雅人有nhau，睇咩？做黑暗，也下警察，哪有到個練身體？一冇注意啊，做我錯手，唔怕啦，哪你都可以比啊，我一聽不清楚。啊！辛苦啊！哎，經費當多呢？拜拜。睇邊啊？哦，我嚟。李長，你點解啊？哦，夠正官哦！哎，這，家己過來謝謝。叫我阿偉就好啦。還有，我還沒升警官呢。阿偉好，哎，你啉這紅飄的，也是得有青。變哪里都變啊！哎哎，你喝就好。我是想說，我想來跟你打聽一些事情啊。哦，啥物代志安尼？我想要來請教你說上次那個牛樟菇的事情。啊，免恁麻煩，去用騙就去用騙去啊！迄小可代志免恁麻煩啊。李六杯啊，啊，那個事情也是我們的職務範圍內的啊，怎麼會麻煩？哎，所以你可以大致上回想一下，他大概是長什麼樣子？做安尼懸安尼啊，高高的哦。嘿，懸啊。嗯。哇黑黑的。黑的。黑黑的。頭毛短短啊，圓頭安尼。李六杯啊，不是我啦。我是問你說上次賣你牛樟菇那個人啊，哎，你再想一想啦，哦，拜託你個情況買啦，樟菇，嘿，嘛干，哎，李總幫我，哎，走啦，走。跟牛樟菇的事情有冇吼？你拄阮去湖上拄迄个啦，湖上佢拄伫啊。啊，吳議員呐，吳議員，哪一個吳議員？吳黑松啊，吳勁松議員哦。啊對啦，吳勁松啦。迄天有來啊，伊講伊嘛去用騙去，你找伊就對啊，你找伊知影，嘿。謝謝，李總幫我愛子謝啦。啊，你無愛閣坐哦？變哪你啉就好，我還閣有迄個請我去無閒啦。哦，謝謝啦，吼。請來去哦，吼。愛子謝，再見。我拄好順路經過了尾啊，請問迄愛定啦，然後同管員上頭很愛阿姨唱好誒。安靜很好咧。恁啊吼，要等於個奇怪呢。啊，唔得啊，做嘛嘅？未捌看到來唱很愛阿姨子，小人冇很阿姊啊，做唔得。啊，可以來這些原路哈。冇啦，歹勢啦，歹勢。
敢讲哪个啦？果然啦吼，我还去很爱演技，骗人的啦。很气啊！你懂不会共烧呢？牛呀，啊，你要呗，很关心嘛。很多人啊。错啦，係唐講啊吼，後來以後過去廠區吼，都好吼，入面有個宿舍人下過來，講也有個煮麵啦。我嚟哦。全權咧哦，加油係冇一樣。哎呀吼，係要台西貨炒嘅冇一佢，早上咧啊吼係寫的。牛呀，你下聽，你看看你嘛。好啊。咁無係上啲無限嘅啦，喺我上班啦吼，我剛才想要講。你廿點嘅係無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安住先。錯啦，啊，小姐今日同爺爸爸還好無？原來老受眾，但是主講公司誒，其老小姐應該冇買清楚誒。咁我係上呢度喺無限嗬。哦。所以，我轉來，我就像有副考用，那條事情麻煩老五天數和子誰啊？子誰嘛嘅啊？兩個人可以介意啊？今日忙夠省錢，沒上來。我哋在想，今鋪我發生事情的話，我按照得讓我一家人吃飯、看電視、過年。那幾年，我個無限。
没时间好好人讲法。两个蝴蝶怪有冇去事情爱点数吗？就是经费问题啦，唔够万做的。你忘記တယ်冇？人哋萬世時節啊，啲好巴了，做下工釣魚嘅，唔記得冇？兩位唔記得咯，我記得，人用啥？去小慧家吃团圆饭，吃饱诶。人用啥？去李仲伯请丽君告，哎冇？那種時候，人哋想拿到李仲伯嘅紅包誒，李仲伯咪會夾本人哋咋？人講冇本利金地。哦，噓。一生氣哦，睇下你，不讓人哋當做去搞生意嘅強用。白米啊，你出去讀書，人老到唔會進來啊。但係我當翻譯，我會進來。係啊，你記得嘅時間啊，我轉來嘅時間。原來你當翻譯是就最好，用嚟來攏來冇好愛呢。有嗎？我唔記得咯。改造嘞。哦，他在整理装备，马上过来。啊，刚好。怎么样？我顺便跟你解说一下这附近的地势哦。还有我刚刚跟所长还有改造讨论出来的这一次的专案行动还有代号。好。这一次的专案名称叫做“米奇猎杀计划”。米奇猎杀，有是谁想的啊？很逊呢。我想，对不起。对，那代号是什么？自己想自己。改造叫做加菲猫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为什么？它胖啊。有像。哎，高正，我跟你说哈，正式的来说呢，我们这是专案会议，所以请你不要有这样子的反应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林少猫。林少猫，哎，取这么有气质的名字啊，抗日英雄哎，你不知道啊？对，那你猜所长叫什么？所长叫什么？ Are you lonesome tonight？ 开得闯 ，Do you miss me？ 它叫做猫王，不要啰嗦啦。Do you？ 阿伟，你嘞？我啊，那我就叫招财猫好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们先确定一下进度哈。改造，你那个装备都整理好了，差2个电池就好了。阿伟，你呢？我跟林务局那边联络过啊，他们说他们会在入山口接应你们。哦，我呢？哎，我觉得这一次就你们2个上去实在有点危险，而且山老鼠人那么多。我知道你的意志啦，可是你已经受伤了，所以你去对我们的行动。我的身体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。 而且我的这件事情，我早上已经跟所长报告过了。我知道所长的顾虑，但是我现在正是已经没有。这个是确定的事情，我们就不要在这边争吵，好不好？对了，阿伟，你就先不要急嘛。我们上上一只是确认一下而已啊。进一步的指示还是要等所长说啊。你就在这里听所长的嘛。
我去跟所长商量一下。哎，脸不要先抽好。那你的50块，所长。喂，新派出所你好。哎，是，在那个地方。没关系，我知道那个地方。好 ，OK， 好。哎，他们说巡山员又发现很多可疑的线索，要我们现在就过去支援。好啊，那准备出发了。那阿伟，所长不会答应的。今天早上不是谈过了吗？你伤又还没好，等伤好了再说嘛。所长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但是我跟他们交过手，我可以给他们一些意见啊。而且我上去不是为了要抢功。我知道你有经验，也不是要抢功。可是现在环境不一样，你对山路又不熟，山老组又认识才2天而已。国恩跟改造已经处理过很多类似的状况了。我要你待在山下，是希望你熟悉这里的行政运作方式。不要想太多了，不让你上去，我有我的考量。所长，可是他们真的很嚣张哎，我们应该赶快把他们抓起来。我们这里只是个小小的派出所，如果嫌犯火力强大的话，还是得请分局那边来处理才行啊。不可能我们几个人就去攻坚什么的，知道吗？先习惯一下这里吧。啊，以后说不定还有什么地方需要你帮忙的，怕你做不完了。我知道了。哎，小心一点哦。弄到鲁道。是什么啦？蛮好笑的、啊，抗日英雄呢。哎，不过那家伙真的很冲哎，明明上山就会迷路，还硬要跟我们一起上山。我猜啊，待会他去找所长的时候，所长一定会叫他背所有分局的代号。关上分局008。你很好笑，你干嘛检查枪？又不一定用得上。安全啊！哎，你觉得那家伙有没有开过枪？没兴趣，不想知道。张大哥，打开哦。对啊，整路都能。哎，小香，要从这边上去是不是？跑到这里来。喂，学弟啊，有消息吗？他们怎么说？有卖啊，但是要先留资料。哦，我知道，谢谢。
那颗牛樟的双子星的，还是砍了一大袋不走。哎，有我们有接获线报，说有可疑人士上山，应该就是这边了吧？这些人啊，为了钱，连命都不想要。对，怎么办？都走到这里来了。哎，对，张大哥，我看这个痕迹才刚砍的，他们应该还会再上来，有没有那个比较掩蔽的地方？我们等他们。前面应该有。前面。那边那个位置，那应该是蛮隐蔽的。好啊，去那边吧。走。你还好吧？我从刚刚看你一直咳到现在。没事。我跟你讲，你体力不如，你要承认。考试我可能会考输你，但是在身上，我是大王。钩子拿远一点啊，对不起。我跟你讲，像你这么胖的警察。再跑一跑，山都崩下来。那山崩丢警察的脸，你减肥一下好不好？不然谁都跑赢你，加菲吗？喝你的药草啦。这什么东西？这是我们独家秘方。对啊。在山上要小心。你们够砍了。没有，这里一切状况都好，迷情还没有出现。是。喂，猫王。猫王。我跟你说，那个林少猫的状况不是很好。喂。我说林少猫的状况不是很好，我现在就想要撤退了。喂，组长。猫王。喂，受壮。受壮，哪人呐？某师啦，某师啊，哦，你不要背着我打小报告。你这2天状况那么差，我是担心你耶。没事啊。没事。我们来2天了，现在走的话前功尽弃。你看看你现在还那么烫，你知不知道？是啊。到时候你倒下来了，背你下山的还是我。我现在就想要收装备了啦，就想要下山了啦。好了好了，没事，你要走你自己走啦。张国文，哎呀，不要吵了，大概快要下大雨，我们赶快找个地方避一避。把火灭。屌，等到那时候啊，你就救退了。差不多，他们那表演啊，等他们就等到地方安排，等他去做了。不要去等，那你没时候，你看，真哦，你就救退，然后那时候你去绑太古诶，我等到那时候去绑诶。太古的安河川啊，
你讲什么？你调的那个审盘，跟他也没劲啊。哎，你是女儿图所有钱呢，知道冇？啊，那费的钱不是高啊，4年4年都是我们都要注册啊。就会讲啊，所以太贵了，10几万你知道冇？那这时候唔去绑，冇时间的呀。那么多钱啊，没法付啊。阿辉哥，你会上台北吗？唔會啊，你下個天花哦，還有交通案封片的，上海戰役是做戰役啊。做埋咯，你想去台北啊？我細時有去過啊，不過你行嗰把唔好愛去。上悬啦，來看哦，前面恁若有朋友加校，也是對你台北教一下。好啊，你講下哦。好啊。你阿輝哥，你在台北有買來青少年的事情嗎？台北咯，你想念嘅事情，有啊，台北嘅新聞較講。你咪本來沒什麼談到，我講真的啊，你去搞看到唔做啲嘅。台北有動到好高嘅吼。可能用會上啊，都台北說個東西較多，難做咧看目標嘅人，用到好到神奇嘅。你看，像呀，那個公仔啊，限量版的啊。是哦。在台北買。看不出來。玩這個就好。很小氣。今晚吃飯啊？那你冇乜事時候嚟啦？我就跟你去阿姨嗰邊買小嘞。你之類的。今晚吃好嘞？你之類的。用事喏，你阿姨對你嘛想好啊。是啊，哎，等下，我朋友講好嘞，等下我就出去。俺家呀，唔好出去啦。我朋友講好嘞啊。俺係啲關心啲人呀。關心啊！花樂團演出你有冇來看？你應該好什麼感冒？你應該你無去看嘛，藝術圖嘛，藝術探嘛，藝應哦。那是你的手嘛，藝地麼？走啊！你坐下來講啊！你聽講啊！很多大學買嘅東西啊，你記下咯，啱啱做嘅嗎？你是很麻煩。仲會講啱啱講法嘛？啊？你哋下來。你是很的，愛啷去貓咗？我媽媽咪冇你去，你去台北，哎你媽媽出唔好，哎你是出唔好哎。你是假的呀吧？林姐，不
不要摆个臭脸给我看好不好？又不是我跟你吵架。就是呢，谁叫你不找我出去玩？害我整天待在派出所里面，不然我爸也不会找我麻烦。拜托，我很忙哎，我在米仓打工，一下要进厨房，一下要端菜，一下子要去送便当，谁像你啊？一应无代志。不然你帮我问阿英阿姨嘛，我也可以帮你啊，我可以端菜、打鼓，还会写歌哎。写歌打鼓是不怕啦，可是端菜我可以的。好啦，我帮你问看，不过我不能确定哦。没关系啊，钱多少没关系，你就帮我问嘛，总比我跟我爸整天待在家里好多。他最近只要一逮到机会就一直念。啊，不会吧？他怎么了？哎，唔該喺擔心，他們啱唔啊？他個講你用啥草絲，唔全係人把問題。啱講我已經想好了，要讓阿媽去特別聽下。真的啊？我贊成。對。啊，你有吞啞巴講嘅給聽嗎？阿偉哥他有跟我說，就是台北啊有很多地方很好玩，而且他也會幫我報什麼。真的？什麼啊？高昌偉這樣鼓勵你，未免也太不負責任了吧？不是啦，他只是說台北有很多地方好玩，像是他說有很多 band，然後有很多 pub， 然後可以去看 live 的表演，爵士啊、搖滾什麼什麼。那有現場文會。我還有事，我先走。你要走了？對啊。你等下去練唱嗎？沒有啊，今天不用。OK。拜拜。拜。要抓我回家哦？了海多点的啊，忙转无卡。还唔想走啊？我买了 Placebo 的新专辑，两位，我来唱一下嘛。喏，聊一本所以，Placebo 专辑在哪？你这里半张 CD 都没有哎。有啊。
糖冲去油啊！你看，扬州的人有天数诶。哎呀，唔好诶，而且他们又没有用萨克斯风伴奏。有啦，你唔记得啊？啊，不对，弹音是弹，弹音是弹音。晓长你啦，你还阿姨你个某诶，冇靠摆的咧。咱硬用的烦哦。嗯。你哋台北嘅景風，未有你評咯。差唔多啊。應該講吼，我哋的東西塞到來，我個人哦，就會搬到來啊。你從細到大是台北大哦。錯啊，將來講出來了後，都來了之前，全部都喺台北。我話到台北你嘅景風，全如中風為凍僵。因為到啥程度呢？哦，你阿媽嘅屋考，就快有中風。唔啲嘅，我要冇去過幾個下。哎，我先試試呢。
周总，周总，你不应该啊。那只要是暴风虫，就看到不用都挨个免虫。以前我老阿讲，你也特别人啊。你说俺不你娘夫啊？俺手机的维安又无关。你莫做来哈？没啦，俺讲俺没问题啊。我上管啦，应该马家就老人讲啊，那老家没讲啊，那全世界这个人就讲，就会摸那老人讲。什么什么？所以个感情挺难好噶。让我填数。3000元啊，先慢。不是啊，周总。哪灯啊？不是啊。哪灯？几点啊？你来山顶讲啦。木匠，喂。木匠。喂。是吧？好像有打斗的声音。木匠。谁受伤了？这个。